小刘呀，一直缠着我。轮。啊，我只是。抱歉，你是在找帽子吗？如果你能回答我，没关系。怎么才回来？欢迎光临。我们的
哎呀，竟然这……哎呀！没事吧？这……啊！刚才那个家伙又出现了，这次一定要让他尝尝我的。埋伏着的黑色治愈手。